哥，这是什么呀？梨吗？你们在看什么呀？哥哥也给我看看。全是凑热闹的，这个是屈原梨，能提高效率的。蝈蝈，你辛苦，你多吃。哥哥的鸡腿也给你。四子、程阳真乖，你们也吃，吃完一会儿还要回去拿车。四子，阿姐的呢？阿姐揍我才不给。真记仇，小气。饱饱的。你们不用送了，你们也跟不上。小郎君和2位小殿下慢行。整个送土豆种子的行程总算全部结束了。臭小子，今天什么时候到的？怎么这么晚才过来？下午3点多就到了，天黑把车从汴州城外传回来才过来的。你先看看这个，这不就是梨吗？样子略有不同而已。你懂个啥？这叫曲原梨，不仅省力高效，转弯灵活，还能调节耕地深浅。臭小子，看把你牛的！二叔，河南道已经开始耕地了，用这梨准没错。好，这回又欠你一个人情。嗨，这有啥？二婶，明天我带你和四子他们去医院检查身体。贤侄，又要麻烦你了。二婶这就客气了，没什么的。记得明天早晨别吃饭，也别喝水。二叔不忙的话，明天也一起去吧。我也需要检查吗？查查吧，对自己身体多了解点儿，总没坏处。好吧，臭小子，快回去休息吧。这2天确实辛苦你了。我的车钥匙呢？哦，给你。出差费我就不要了，油钱你得给我报了哈。蝈蝈，你回来啦！慢点儿，别滑道了。哥，事情都办完了吗？都办完了，明天我带你们去医院做全身体检。我刚才跟二叔二婶说好了。哥哥，我们明天是要去玩吗？等明天去了就知道了。唉，开车的时候没觉得，一放松下来，浑身都疼。蝈蝈，你怎么啦？哥哥，你不舒服吗？没事，哥哥只是有点累而已。哥哥，我会这个，我也会。四子，你捶那一边，我捶这一边。哈哈哈，你们2个还会这个啊？阿娘给阿爷就是这样的。阿爷累的时候，阿娘就给捶腿接面吧。没想到你们2个会的还不少，哥哥真是有福了。哥哥，你喜欢吗？喜欢，但是我不办卡。蝈蝈，你起来，我给你捶肩膀。我们2个还是一人一边。二姐，我俩真厉害。我们赶紧给哥哥捶肩膀。你们2个会捏肩吗？会呀。哈哈哈！快停下！哥哥，你喜欢吗？喜欢，但是不要了。给哥哥踩踩背吧，后背有点疼。哥哥，我不敢，我也不敢。那有什么不敢的？上来踩就行了。我怕把哥哥踩洗。没事的，哥哥没那么容易洗，尽管踩吧，踩一下哥哥就舒服了。哥哥，你真的不会洗吗？不会的，放心吧。四子怎么样？摔到了没有？嘿嘿嘿，没事的，好玩好玩。四子，你吓死我啦！都怪哥哥考虑不周全，万一掉下去就麻烦了。蝈蝈，我还要玩。你再上来扶着墙，就不会摔倒了，知道了吗？程阳也上来。我们2个都上去啊？没事的，尽管上来。哥哥，我还可以更厉害。行，厉害你就放马过来，哥哥不怕踩。蝈蝈，你没事吧？好了，你们2个不用踩了。我真厉害。哥哥，你不是说今天要出去玩吗？要去做体检。对，咱们等会儿去接阿爷阿娘他们。哥，不多睡一会儿吗？这2天挺累的。没事，已经休息好了。我们去把二叔二婶接过来，收拾一下就去医院。阿娘，你真漂亮。阿娘今天太好看了。小嘴巴真甜。嘻嘻。二叔二婶准备好了吗？都准备好了，走吧。走。贤侄，我能看一下吗？当然了。贤侄，程阳的名字怎么是李敬贤？全用本名容易让人怀疑，我就随便给程阳起了个名字，不重要。这个名字挺符合程阳的，很好听。这臭小子还有点文墨。这名字也是你给我起的？啊，长孙这个姓氏太少了，我就改成了孙，随便起了个普通名字。也行，挺好的。这是你给朕起的名字？怎么，二叔不喜欢吗？臭小子，就不能起个好听点的？别激动。阿爷，你不能欺负哥哥。不行，今天我非得揍他。阿爷，你就不是好孩子了，我也不喜欢你啦。阿爷不能揍哥哥。臭小子，
以后有机会我再给你算账。那你得问问四子和长阳同不同意。好了好了，别闹了，快走吧。请李明达小朋友到2号体检室做好准备。蝈蝈，他怎么知道我的名字？因为你可爱啊。嘿嘿，那小朋友们好，哪个是李明达小朋友啊？漂亮阿姨，我是李明达。小朋友嘴巴真甜，谢谢你哦。嘿嘿，谢谢漂亮阿姨，我就是很厉害。对自己很有信心啊，这样很棒。来，身份证给我。哦，好的。来，小朋友，脱了鞋子站到这上面，咱们测量一下身高体重。咱们要测量身高啦，小身体站直一点，小脑袋抬起来，好不好？小脑袋也不用养这么厉害，往前看就可以了。让宝宝躺到那个床上吧。好。你怎么这么乖呢？能不能把嘴巴张开，让阿姨看看小牙齿？啊！哎呀，真棒！是不是每天都刷牙呀？小牙齿白白的。好了，可以闭上小嘴巴了。咱们做个心率检测。好的。你表现真棒，等会儿阿姨奖励你一个小贴号，好不好？谢谢漂亮阿姨。宝宝的社交和活动能力都很好，我们现在来做个游戏，好不好？宝宝现在抬起一只脚，让阿姨看看好不好？太棒了，可以2只脚跳一下吗？厉害厉害！漂亮阿姨，我还会这个。你还会什么？哎，这小家伙直接就上节目。可以，快起来吧。你呀你，可以带着宝宝去验血了，还有一个髋关节超收。我这个妹妹也做体检。叫李静轩是吧？对。正好下一个就是你，这个宝宝看样子也很乖呢。阿娘，漂亮阿姨说我很厉害。是吗？你们2个都很乖。你们验完血了吗？没呢，马上到了。哥哥，我们也要这样吗？对，四子最勇敢了，根本不怕这个，对不对？我怕，我不要扎针。四子快回来！四子别跑，小心摔倒了。慢点跑，慢点跑，小心撞到人。小心的没错。你打死我吧，打死我也不要。硬的不行，只能来软的了。你要听话，哥哥就奖励你好不好？我不要，我不要。哥哥奖励你奶茶也不要吗？哥哥，你说的是真的吗？那当然，哥哥什么时候骗过你？快起来吧，别在地上躺着了。哥哥都答应给你买奶茶了，别敬酒不吃吃罚酒。怎么样，还需要考虑吗？哥哥，我想喝奶茶，但是我不想扎针。你倒是挺聪明啊，只占便宜不吃亏是不是？嘻嘻什么？别嬉皮笑脸的，赶紧去验血，别浪费时间。要不这样吧，除了奶茶，哥哥再给你买个棒棒糖好不好？我要这些。行，哥哥答应了，要5个是吧？不是5个，是3个。我还是第一次见有人这么讨价还价的。四子，哥哥问你，3大还是5大，哪个更多一点？3大。好，那哥哥就给你买3个。那就是说你答应验血了，对不对？那四子真棒。哥哥，我怕疼。其实扎针没有你想的那么疼，而且速度很快的。哥哥抱着你好不好？李二是吧？胳膊伸出来。好，没事没事，长阳不要害怕，你看阿爹都不怕疼。阿娘，我不想扎针。不扎针怎么检查身体？听话，扎一下就好，很快的。哥用了什么办法？四子怎么这么老实？老实？刚才你是没看见，我跟哥都按不住他。四大按不住，以后算四子一个。四子长阳，你们看看阿姨，一点都不疼，不用害怕。我才不信。四子是小又不是傻。抽这么多血，肯定疼坏了。阿娘，疼不疼？扎针的时候有一点点疼，抽血的时候就不疼了。你俩谁先来？四子，我是姐姐，我先来。姐姐，我先，我不怕。行，那就四子先来，别浪费时间。四子怎么回事？咱们不是说好了吗？快把胳膊伸出来，坐好。蝈蝈，我还是害怕。小朋友不怕哈，姐姐扎针不疼的哦。不怕不怕，有哥哥在。扎完咱们就去买奶茶喝，好不好？放松放松，不要用力。哥哥，我不要奶茶了。好啦好啦，二姐还等着你做示范呢。你这样，二姐不就更害怕了吗？哎呀，小宝宝真棒，不要动哈，姐姐很快的，一点都不疼，好不好？我不怕，我一点都不怕。对对对，
姐姐一看你就是个勇敢的宝宝。我们家四子最厉害了。疼！好了好了，没事了，已经结束了。